在星辰大海中，阿香这个角色相比较阿英和简爱，其实更接近真实的普通人，有着自己的独立人格，但同样也会被外面所诱惑。至于最终会选择站在哪一边，就看你自己的选择。这就像是在人生的成长路上，有一个好人和坏人在脑海中不停地打架，直到有一天一个人死了，另外一个人便留下来了。阿香经过挣扎之后，最后留下了坏人，并且随着时间的推移，他把好人也赶走了。很多人对阿香从公司白领最终走向陪酒女的这条道路觉得有一些意外，有些人或许认为这是为了凸显剧中女主角简爱的正直和坚持，但可能是编剧是用了三个女性角色，传达了三种不同的人生价值观。阿娇最终走向陪酒女的这条道路其实一点也不意外，被原生家庭掌控的乖乖女阿娇。剧中对于阿香的原生家庭并没有过多的阐述，阿香的任何一个家人都没有在剧中出现，但是可以从只言片语中看出阿娇的原生家庭其实并不差，至少在经济实力各方面比阿英是略强一些的。为了让阿香进入这家大型的外贸公司，阿香的父母托了几层的关系，最终阿香才当上了茶水小妹。但是对于阿香自己而言，她并不喜欢这个职业，不过在父母眼中，在一个大公司上班当白领挺有面子的。从这里可以看出，阿香从小就接受父母的安排，哪怕她的内心并不认可这份工作，觉得自己每天就像一个服务员一样给别人端茶倒水，但她依然接受了父母的安排。心理学家曾经说过，每个人其实都有叛逆期，如果在他的童年并没有爆发出来，那么在他的成长过程中一定会有一次爆发的机会。乖乖女阿香正是因为从小过于温顺，被父母保护得太好了，以至于进入社会之后忍受不了外面对她的指责，忍受不了同事对她的呼来喝去，所以最后才跟阿英进入了会所。没钱还没自尊，为什么留下来？通常离职有两个原因，要么是钱没给够，要么是干得不开心。对于阿香来说，这两者她都占了，所以她觉得自己并没有留下来的必要。一个月800的工资能干什么呢？有时候甚至连房租都交不上，还得指望陪酒女的支援。况且一开始阿娇总是觉得阿英的钱赚得不干净，一方面接受别人的援助，另一方面又嫌弃别人的钱，这样一种矛盾的心理其实也反映了阿香内心的纠结。同样都是端茶倒水，凭什么阿英能够活得如此潇洒，而自己却只能每天被呼来喝去，还得忍受经济上的窘迫。没钱就算了，对于乖乖女阿香来说，真正让她无法忍受的是，在这个外贸公司，她没有得到别人的尊重，她所有的委屈和难堪皆来自于此。可以当她和阿英在吵架的过程中，自己往往占不了上风，因为连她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到底在干什么。其实对于被逼到绝境的阿香来说，离职只需要找一个借口罢了，也就是需要一个台阶。这个台阶刚好就是在一个受气的晚上遇到了阿英和简爱，简爱正巧从会所出来，阿香利用自己满腔的怒火，气势汹汹地跟阿英去了会所。那天晚上阿香是醉酒回来的，那天晚上对于阿香而言，她只是去会所发泄，但是她却不知道人是可以在潜移默化的环境中受到改变的。也正是这一晚，阿香心不甘情不愿地去了会所上班。为什么后来会跃在其中呢？经常说为什么有些人喜欢喝酒，因为酒精是最好的麻药，能让人最快能够获得一种成就感。对于阿香而言，之前的工作让她一直处于受挫的阶段，来到会所喝酒，一方面既能赚钱，还能发泄她这么多年来的不愉悦和压抑，这份工作让她能够快速地获得一种成就感和满足感，这才是阿香最终沉沦在会所的最终原因。她并不是真的羡慕阿英嫁给了一个新加坡富豪，住上大别墅，有了一辆自己的豪车，而是她羡慕阿英通过陪酒居然也能够收获自己想要的爱情和生活，更加羡慕她能够选择自己过的人生。但是是她自己呢，尽管陪酒女的工作做得越来越顺，但她依然不敢告诉家里人自己已经辞职了。记得她跟简爱说的那句话吗？我知道你都是为我好，但我现在除了陪酒真的不知道还能干什么了。对于此时的阿香来说，陪酒能够让她获得一种成功感，
可是如果他离开了这个行业，他的成就感就无法从别的地方得到满足，好像被一招打回原形了。所以他才能够优雅地坐在床上，穿上阿英以前喜欢的衣服，开开心心地告诉简爱要换一个会所了，那里的抽成会低一点。说到这里，你可能会发现，面对同样的问题，简爱的情况其实比阿香更加艰难，但是简爱为什么却不为所动呢？因为简爱有一个非常坚定的目标，她不会为了钱而出卖自己的原则和底线。她去面馆工作，只是因为身无分文，先让自己稳定下来才有更多的可能。同样是茶水间的工作，简爱却能够找到门路，细心的应对。不想做茶水主管的职位，宁愿去做跟单云。不想做跟单云主管，而想去做业务员。尽管这一条路上简爱遇到了很多挫折，但是简爱从来没有想过退缩，因为她想做那个改变世界的人。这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差距，目标看到有多远，人生路上遇到分岔口的时候，就会做出不同的选择。阿英的原有目标是想做美容店的老板，但是当她发现嫁给富翁的生活比做美容店的老板更加轻松时，她坚定地选择了后者。阿香是一个没有什么目标的人，或者说阿香被社会摧残之后，早也不知道自己能够做什么了，所以选择了破罐子破摔。而简爱立志做一个改变世界的人，所以她不会为了五斗米折腰，更不会为了眼前的收益和职位而放弃前进的路，她只会越挫越勇。有些人总说自己这不行那不行，看起来像是他给自己画了一个圆圈，把自己限制在这个圈圈里，但其实这只不过是他给自己找的一个借口。因为待在舒适圈里真的很舒服，可是打破舒适圈更像是破茧成蝶，只有经历过黎明前的黑暗，才能够享受成功的果实。